老师，各位师兄师姐，大家晚安。我是吴清海。本人从事的是消防机电方面的工作。如果在专业领域方面，我可以讲3天3夜没有问题。但是在讲其他的东西呢，我说实在，我的口才非常的不好。上了台以后，常常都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也是因为到这边来学气功之后，才有比较有机会在大家的面前来表达一些自己的意见。因为以往丙级、乙级、甲级，甚至初段、2段都只是说要讲，看来这边练气功的心得就可以了。这次老师给我一个难题，说要讲驱邪要讲驱邪。说实在，我本身很铁齿，什么我都不相信，什么我都不相信。但是有些事情遇到了，你就不得不信了我简单的讲一下我的驱邪专论有形无形，万物共存，乃成天地。人又出生，落土各有命，呼应地利的磁场转合，集成静意的巧合慢慢人生路。如何运用最简单的方法驱邪避凶，是我今天要与各位分享的主题能吃五谷杂粮，伤风感冒在所难免。看医生前我有2个小秘方跟各位分享第一就是可口可乐因为我这是有根据的，可口的可乐没错你把可口可乐，然后再加上1-2片的柠檬片下去微波，热热的喝这就是我们最好的咳嗽糖浆就是最好的咳嗽糖浆。然后再来就是荆棘荆棘年节吉祥的植物，它含有丰富的维他命 C 你如果煮开了以后，然后加黑糖来对感冒方面是最好的养生茶饮了那我们拜交通知识你现在我们台湾已经有高铁通车了你早上从高雄出门到台北去，晚上又可以回到高雄来了时空交错，有时候有一些众生容易比较聚集的地方你到了那里回家以后会感到身体不适这种状况就是人家讲的所谓这种耍脸通常八字比较轻，或者说阳气比较弱，或者阴气比较差的时候，就比较容易发生其实天界跟人间都是一样，没有活动，然后没有活动的时段像我们看病或者扫墓，最好是在中午以前山上、海边较空旷的地方，我们不要待得太晚如果参加丧礼最好是能够在中午以前就离开但是如果会要全程参与的时候最好先去庙里面求一下大悲咒水我们装在保特瓶里面参加以前先喝1杯，然后途中如果有不适的时候还可以再喝丧礼结束之后，我们可以用叶子沾着大悲咒水，加上一些盐米来净化另外就是练气功是一种强气护身的方法我讲我做气的，什么都没相信，但是以前真的也曾经被一些不明的物体附着过后来因为真的也身体都很不舒服，还去大庙拜拜以后才化解。但是自从我到这里来练气功之后，我前后应该有将近6年的时间了将近6年的时间呢，我是从来都没有间断过，除了工作方面太忙，或者像前几个礼拜是因为脚受伤了没办法来
几乎我都是全勤的，自从来练气功之后，被卡到阴的这种情况就从来都没有再发生过了，前一阵子我太太就请了一个师姐到我们公司去，她是让我们公司的员工，她教一种叫做自发功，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听过？她就是帮我们所有的人员都灌气，灌完气之后，这个人他如果说想要练功，只要静下来说我要练功，看你要怎么练，他就会随着他自己的律动，看是摆手啦，或者说扭动身体，或诸如此类的动作，他就是可以让你自由的发挥，他就看你哪里有酸痛，他就自动就针对那个酸痛的地方来帮你做治疗，但是他帮我灌气的时候，就会觉得说我的气特别的旺，因为我在这边学习真的相当久的时间了，这应该是我在这里练气功的成果，以上是我个人的浅见，相信各位在座的师兄师姐也可以跟我一样，勤加练习，就可以远离那些拍咪呀，谢谢各位。